这一轮还有一题，要求成语当中含有植物。哎呦，花花草草是吧？植物的成语特别多，能举一个例子吗？哪有一个有？哇，植物！你看，你看，来了，沈同学，红杏出墙。呀，你知道了。哎，举的这个例子挺好的，那就算开始了是吧？对，因为我们有可能只有这一个。没错。青春班请接上。寸草不生，草木皆兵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拈花惹草，路边野花不能摘。昙花一现，哎，哦，这个好的，漂亮。草木皆兵，嗯，说过了，说过了。花落谁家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花落咱家。落花流水。落花无情。哎，我忘了，走走，我还不等会儿。风花雪月，对对对。风花雪月。桃红柳绿。哦。树大招风，胸有成竹，镜花水月，麻木不仁，马有木，有木，我跟想说啥来着？太极推手不？我刚想说那个梅兰竹菊，哎。漂亮漂亮漂亮，寸草不生。说了说过了。木已成舟，木已成舟好，木已成舟这个。那都说成舟了都你。刻舟求剑。不是，那舟。沈同学。舟不是木。沈同学，木已成舟里面的植物指的是木，不是舟。好。我刻舟求剑指的也不是舟，是剑。剑是金属制品。剑是木的。剑木头。好剑。我都不想帮你辩解了都。花好月圆。呆若木鸡。草船借箭，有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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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枯木逢春，哎呀，鼠目寸光。我听着都闹心。鼠目寸光。花花世界。蕙质兰心，花花公子，这他怎么花公子也不行？到我这儿，怎么什么都不行？怎么什么都不行？气质如兰，囫囵吞枣，花红柳绿，孔融让梨，楚气若兰，南橘北枳。雾里看花，萍水相逢，金枝玉叶，望梅止渴，世外桃源，梅雪争春，火树银花。哎，我发现你说的词儿都是跟花有关的。镜花水月，花好月圆，雾里看花，火树银花。时间已截止，我们再补一个草菅人命吧。好，要补一个，你们要不要补一个啊？投桃报李。好，要不要再补一个？桃李满园。桃李满园。我觉得双方已经刹不住车了，是的，这是一种求知的精神，对，非常值得推崇的。最后宣布一下这一轮的最终结果，刚才的小环节，青春班胜。
腾哥给你们发个糖。哎，对，管你什么想法，我是我自己的表达。